第三试题，我们知道汽油可燃烧，但将其暴露于空气中，不经点燃，常不发生燃烧，此原因为何？那我们晓得汽油点火的时候就可以继续烧，那么就表示它的那个氧气的温度是足够让它产生燃烧的，所以答案不会是 A， 空气中的 O2 的浓度太低，这个是错的。同时呢，我们燃烧呢就直接烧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加催化剂，所以答案也不会是 C， 未加催化剂的原因。那么只要有我们有的气体，只要上面有空气，它们就会有机会发生碰撞，所以也不会是因为没有发生碰撞过的关系。那这要是考验我们的事情是，如果要发生化学变化，物质之间必须要有所谓的有效碰撞，而有效碰撞呢，会跟能量有关，会跟碰撞的角度有关。那么在没有点火之前，没有先给它一个起始能量之前，一般来讲，汽油跟我们的氧气的碰撞能量太低，没有办法发生有效碰撞。所以第三次题问我们说，不经点燃，常不发生燃烧，原因为何？我们答案呢，选的是 B。空气中的 O2 和汽油分子虽碰撞，但温度太低，因此能量不足，无法发生有效碰撞，所以不会发生反应。第三次题，我们答案选 B。